给猫咪做美容护理是主人必须要做的事儿，它不仅能让猫咪美丽，还能让猫咪身体健康。但是对于初次饲养猫咪的主人来说，给猫咪做清洁时总会忽略一些细节，导致猫咪做完护理后身体会出现异常，甚至讨厌主人触碰自己了。那么如何科学地为猫咪做日常护理呢？我们请专家来指导一下吧。猫咪护理呢，我们是从小培养习惯开始的。那在它非常舒服的方式，在它接受的方式，以它能够喜欢的方式去进行。所以，我们护理呢不是目的，我们让它健康快乐的是目的。在护理前，一定要让它非常的放松和心情愉悦的情况下去进行。所以在护理前，我们一定要跟它更多的互动。跟他去更多的玩耍，给他吃更多的好吃的，让他知道我们护理是一件非常愉悦的事情。除了让猫咪做好准备，主人自己也要准备好一系列的护理用品，放在手边，方便拿取，避免手忙脚乱。猫咪虽然很爱干净，经常自我清洁，但是它也有难以清洁到的部位，所以猫咪的日常护理从脸部开始，主要包括耳朵、眼睛和牙齿。当猫咪的耳朵上积攒了很多耳垢时，容易长耳螨，导致耳朵发炎，不仅奇痒难忍，还会散发出难闻的异味。主人们要经常检查猫咪耳朵的卫生状况，及时帮助猫咪清理。猫咪的耳朵是不能外翻的，这是错误的。要用耳液去清理。那耳液呢有很多种，像这种呢是直接灌洗的，最好猫咪的耳道呢一定要用直接灌洗的这种耳水，不要用棉签或止血钳直接进入耳道，它会刺伤到耳膜，因为它里面非常的脆弱，很容易一碰就受伤了。灌入耳道之后呢，然后轻轻的给它按摩，之后它会非常拼命的甩出来。就让它把异物去甩出来，然后甩出来的脏东西，我们用脱脂棉把它擦掉，用耳液呢多清洗几次。好，灌洗之后呢要按摩，它会非常的舒服，也是为了让耳道存留的异物一会儿甩出来。定期为猫咪做眼部检查和清洗是非常必要的。猫咪的眼睛出现卫生问题后，很容易患上眼疾，特别是长毛猫。眼疾能让猫咪出现视觉障碍，眼睛失去光泽，变得暗淡无光，猫咪的情绪也会变得焦躁不安。英短、异短、波斯等短脸猫因为鼻泪管比一般的猫咪短，所以经常会受到眼泪、眼垢的困扰。时间长了，脸颊上就会有大量的红褐色的物质产生，留下难堪的泪痕。所以，短脸猫眼部的日常护理尤为重要。首先要用干净的脱脂棉轻轻擦掉猫咪眼睛的眼泪和眼垢，使皮肤和毛尽量的干燥。注意不要戳到猫咪的眼睛。顺着毛发生长的方向多次清理几次，力度不要过重。要是猫咪不适应，可以尽量的缩短初次清理的时间。关键步骤：滴眼药水。猫咪上眼药水的时候是不能直接把眼药放到前面的，它会觉得这个异物很恐惧，所以从侧面轻轻抬起，滴进去，这样猫咪呢就更容易接受了。然后让眼药水充分在眼睛里面去冲洗，因为猫咪眼睛里面呢很容易有它自己的毛发，也会发生摩擦，引起一些眼部的问题。一只眼睛里滴2到3滴即可，不用很多，让药液充分接触眼睛内部的黏膜。这时候尽量控制猫咪不要睁开眼睛，防止被污染的液体回流到眼睛里，然后仔细擦拭干净猫咪的眼睛、眼窝和脸部。定期的清理眼睛呢，能够预防眼睛很多疾病，比如说干涩、干痒和泪痕、红血丝等问题。给猫咪定期刷牙是很重要的美容环节，这可以保护它的口腔健康。口腔健康对于猫咪来说非常重要，口腔疾病不仅影响猫咪的正常食欲，对其身体的伤害也是非常大的，而且会直接影响到它的寿命长短。猫咪的专用的这种小牙刷是硅胶的，它进入口腔里面非常的舒服，很容易让猫咪接受。
猫咪刷牙的话呢，一只手放在它的下巴，微微抬起，另外一只手压到它的肩胛骨，轻轻地把牙刷送到嘴里面。这是可食用的牙膏。经常刷牙的猫咪呢，食欲会非常的好，不会有口腔疾病问题和口臭。刚开始接触刷牙的猫咪，1个星期1次就可以了，正常以后1天1次。当然，猫咪刷牙的频率还要根据饮食习惯、口腔状况来决定。例如，经常给猫咪吃一些湿软、粘性强的食物，那么刷牙的频率应该更加频繁一些。如果平时主要以猫粮来喂养它，刷牙的次数可以适当的减少一些。好了，脸部护理基本结束。猫咪不仅仅要有明眸皓齿的美丽容颜，还要有光鲜亮丽的柔顺毛发。在下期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讲讲猫咪的毛发护理。